麦克风收一支起来就好了。你们把那个另外一支过来就好。有，你们一对共用一支就好了。好，好。这个放外面，等一下我们有那个。这样有声音吗？你们大家有谁要跟他们讲什么话的吗？喊一下。好了，因为我们即将要开始啊，突然来到一个这个非常 open 的直播，对，直播室的部分。好，谢谢大家今天来莅临我们。大家来参加什么哪两个系的节目？快点！好，来我们保留席位喊一下哦，我们就喊保留席位四个字好不好？一二三，保留席位。那接下来看什么？很久并列。好，那我们就请他们来跟大家在这吵杂环境里面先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跟大家 say hello。 Hello， 大家好，我在保留席位里面饰演是刘丽，那我是陈玄宇。Hello， 大家好，我是黄成邦，我在保留席位里面饰演是牛肉面店老板古晋。Hello， 大家好，我是黄礼峰，我在恒久定律里面饰演的是恒久。大家好，我是吴秉承，我在恒久里面饰演的是楚一平教授。好，那我们不知道现场的部分是不是直播有打出去了，就是我们的直播的部分不知道有没有开始了。然后反正呢，今天很高兴大家来，有直播有了是不是？来，你们跟这边的挥个手好不好？来挥个手，来先摆一个可爱的姿势让这边拍照好不好？来一对一对可爱的姿势先来。一开始，猫咪耳朵，一边猫咪耳朵，那边就是熊的耳朵好了。好，来各位，猫咪耳朵跟熊耳朵，现在2024年的国际书展 On Air 直播室里面，我们尽力 CP 还我们的，好猛哦！好，站在这边透明的玻璃里面让大家看。好，请大家右边眼神转一下，我们右边的那个围墙外面还是有一些人在这边看着你们。好，相当可爱。好，我们这一次呢？对，好，在国际书展的第一次跟大家见面，我们带来的是保留席位的静力 CP， 还有我们恒久定律的教授跟我们的小恒久。好，手抽筋，来，请两位啊，手抽筋来，我们请两位来保留席位的两位来，我们先讲一下之前有没有逛过国际书展。坦白说，我第一次来。你第一次来？对，虽然就是我蛮喜欢看书的，然后我今天第一次来之后，我刚刚还跟我经纪人讲说，我结束可不可以就留在这边逛一下，因为好多东西哦。点头什么？这个玻璃屋是形同虚设的。是的。好，那我们的古老板呢？我也是第一次来，然后。其实因为我之前有进来这边过啊，但是书展是第一次，对，然后也对，然后看到很多，比如说很多国家的国际书啊什么的，觉得很有趣这样。好，老郑，你觉得有趣对不对？对。那另外两位教授，我以前好像有来过一次，然后就是这边真的超多书，琳琅满目的。哦，你真的是来买书的是不是？对，但是那天好像只买了一本吧。哦，只买了一本啊，你贡献不多。那教授嘞？我也是有来过这个场地，但是没有来过书展，所以还蛮新鲜的。那你们有想过有一天你们会站在书展的这个假玻璃屋里面跟大家直播吗？没想过，从来没想过。好特别的体验。对，其实突然想到我们第一次 vlog 在那个动物园，其实刚刚有那个即视感出现。我们是企鹅。对 ，Hello， 我们是水豚，水豚吗？水豚君是不是？水豚。然后大家都知道这两组就是水豚君跟这两组都有特别的那个缘分嘛。你们不知道对不对？隔壁也跟水豚君有一个特别的缘分，到底为什么就再说了。这不能。对，我很乖，我没有爆雷，好不好？好，我们可以把爆雷这个东西传承下去啊！我跟你讲，爆雷 CB 差一点，我们可以传承爆雷，要接吗？不要，有。但是你们爆雷会不好意思，那边爆雷完完全全就走出去了，完全不觉得自己有什么样的不同。那你们有看过自己的小说跟那个吗？你们保留，你有没有认真看你们小说？我看完了，然后我有看完后面的，算也是算小说里面的番外篇。
好，喜欢小说的番外篇吗？很特别。哪里特别？特别在哪？特别在，因为它完全非正片会出现的东西，它是额外延伸的。然后我觉得，因为大家在看正片的时候，一直想说，哎，那两个人是不是会有一些什么？那果不其然，就在番外篇里面让他们有一些什么。古老板喜欢番外篇吗？但是我比较我更喜欢我们拍的啦。哎呀，就大家真的可以期待一下，对，因为我觉得书里面，我觉得可以先看完证据，先看完影像，再去读书里面的东西，你会很多想象，你就哇，我们这段戏里面实际上发生什么事情，这样，嗯，好，哎，那今天我们的恒久，哎，来两本，你们这那个，拿着，哎，他们恒久就有上下两本，然后为什么有上下两本，你们知道吗？为什么？因为太长了。就他基本上因为里面叙事老师写的故事，因为恒久定律，就里面不仅是恒久的故事，后面其实也衍生出来那个恒一到恒八的状况，好期待哦，还有他们的小时候会长什么样子，所以这是很贴心很可爱的一个部分，嗯，对，所以大家其实可以回去看一下，欸，你们如果拿到书，你们会先看还是会后看？譬如说你们不是演戏的人哦，你们会想要先目睹完了之后再来看戏，还是你们会先看完戏之后再来翻？我自己的话应该会是先看完戏之后再看小说，因为你可以就是先看完证据嘛，那一定有些比较细节的东西在小说里面会再去加以延伸，然后你看了之后你会觉得说，原来是这样。对，就是我觉得看完戏然后再看完小说之后再回去看一次戏的话，可能会有不同的感觉，就对于这个角色就觉得更立体了，然后你会有更多感触，对，所以我觉得应该是先看剧吧。戏看两次，小说看一次。对，没有，都看很多次，都看，一直交叉看。因为我们会发现戏里面有很多情感上面的部分，透过文字的补充，你可以看到了更深的部分。对。但是你影像又可以看到这个帅哥们在各式各样很细腻上面的表现，对不对？好，那最近呢，大家都知道恒久定律有在电视台上面播出吗？你们自己有看电视的播出吗？我没有电视可以看，对。来，各位，我们贡献电视给恒久。不是啊，我没有那个有线台。意思是你没有订三立电视就对了。没有，因为我们没有，但是我阿公有看，就是我阿公还我阿嬷有看，对。他们平常都九点睡，然后还特别定闹钟，晚上十一点起来看。哎呦呦，我们看你辛苦哦。我们看你直播有看到了。到是不是那我们一定要帮人家问一下说，说已经又一个礼拜过了，请问一下那个街坊的那个广播出来了没？还没有，还没问我阿公，我再去请他帮个忙，宣传一下。代办清单哦，好不好？阿公的宣传要出来。好，问一下里长，问一下里长，对。哎，阿蛋，你阿嬷有看？就是秉承是阿公看，你是阿嬷看。对，我是我阿嬷一直问我什么时候会播，然后你跟阿嬷，我就跟阿嬷说礼拜天晚上十一点。那阿嬷真的有看吗？她应该是有看，她说到都会做到。哦，说到会做到，那她有要跟你讨论剧情的意思吗？我不知道，她还没有，我还没有听到她的回馈。那我们期待，那我们期待一下。然后哪一天要不要请阿公跟阿嬷一起看？什么？一起什么？阿公跟阿嬷一起，这好像怪怪的。对，而且我们的剧那个前三集一起看，好像蛮害羞。那你没有？我觉得你前三集害羞，那后面不会害羞吗？不是，因为我前三集的那个尺度很大，其实我很怕我阿公看了，对哦。但他看了好像没有，他没有特别跟我说什么，但我还是阿公会不会说你这样表演的不够好？不够好。什么意思？阿公说你肌肉练不够，对，但他说机器人很可爱，对，啊，所以他那时候去我阿公家，我阿公很开心，就是 OK OK， 看到他的偶像的感觉，哦，看到机器人偶像，喜欢他比喜欢我多的感觉，还没有，好，哎，那你们有没有期待自己要上电视荧幕看到你们的保留席位？因为刚刚其实有很多粉丝讲到保留席非常适合在电视大荧幕里面看，如果在电视里面播出的话，这样子我阿公阿嬷应该会很努力的把它看完吧。而且应该说，我觉得就是保留席位里面放在电视里面看很适合，就是吃饭的时候、吃宵夜的时候，就是一个人窝着，或是两个人一起窝着看这样。
而且晚上十一点看保留席位，感觉很不错哎。大家明天保证肿，保你水肿。好，我们就知道，像之前我们在拍那个番外的时候啊，因为我们就去有一块是去露营嘛，就晚上玄宇就要很认真的克制所有我们在那边吃喝玩乐的时候，就看到一个小朋友很克制的在那边走来走去，但是很认真的不敢吃的话，会是第二天水肿，因为我们第二天还做不同的拍摄嘛。哎，那你们讲一下在拍番外那时候的感觉，现在怀不怀念？现在就是有看到萤火就很怀念，看到萤幕就很怀念萤火啦，萤火，萤火，萤火吗？我坦白讲，我想要一年四季在不同的季节去露营一次，因为我们上次去大概是秋天的时候，那你会想要看看春天跟夏天的样子。嗯，所以我们给你看的不够多，毕竟我们就只有秋天啊，还要有番外篇二吗？哦，请找你隔壁的人好不好？叫他带你去玩。但我觉得去国外看雪景也不错。哦，对啊，我也好想去国外看雪景哦。你要去问一下隔壁去看雪景没带你。可以可以，我明年就带他去。哇，啊，这个我们在 podcast 里面已经有稍加答应过了。对，如果明年我们时间上可以的话，我们就一起去滑个雪，然后我会在那边逛 shopping mall。哦，但是你看有听 podcast 就知道了，我们 shopping mall 那边并没有 shopping mall， 所以我们只能请雪宇在旁边堆雪人。哎，但是你至少可以先敲完我们去日本的时候樱花季，你们至少让大家一个在樱花树下的浪漫。雪宇那么会拍照。对啊，哎，我希望今年樱花季可以晚一点，但因为好像有点热，我们去的时候可能有一点点长芽了，也甚至有可能落光。可是落了之后，你满地其实还是可能会有一些樱花的碎片。对，那我们就可以假装走在樱花大道上面。所以陈邦，如果薛宇跟你讲说我们要去那边花很多的时间，然后去拍照片、拍 video， 你会配合他吗？我可以啊，我蛮喜欢拍的。我是喜欢拍的，我当摄影就是。但他叫你两个要一起摆拍的时候嘞？可以啊，可以啊，当然可以。他随便叫你拍什么姿势都可以。还有什么姿势？我不知道啊，不是浪漫的，可以啊，浪漫的姿势，啊，好不好？可以，当然可以。还请你们大家粉丝自己去抓一下，想要让他们在樱花树下做什么样的姿势，好不好？我们里面有很多有才的，你们自己会画很多漂亮的图，请大家画完了之后，他们就照做，好不好？好不好？哎，帮你们答应了。为什么？怎么这么快速？可以吗？我们考虑看看，尽力啦，尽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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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有，我就说过，尽力一定尽力就可以完成。好，所以大家自己敲碗，好不好？好，接下来，哎，那你们有看到自己的，就是你们自己的角色，然后化身为小说，又化身为漫画的感觉上面如何？你们有看过自己的漫画吗？漫画我没有看，但我有看过就是老师画出来的样子，对对，然后我觉得非常的酷，就是你很难想象原来你自己在漫画里面可以长成这副东西，很唯美，你们的很漂亮，你们有种很蛮不一样的梦幻感，然后有种未来科技，颜色比较淡，然后对对对对对对，梦幻感，然后我们是真的就走的比较日系的那一种，我觉得你们的也蛮可爱的，对，对，整个风格很。好，我们现在很认真来。哎，你们自己有看过这一本吗？没有，哎，我们没有看过。好啦，我们现场让大家看一下，这是你们自己设计出来的。哎，这好难哦，这我们粉丝的哦，这粉丝的，这粉丝的，粉丝的，粉丝的，接一下。对，你看这个是你们的不同的设，就是人设的部分。哎，这个，哇，好好看哦。对啊，我应该是最好认的吧。就认那个胡子就好，你算是最好问。但你知道，大家在画手绘的时候，对于画古老板的头发都非常的对，都非常的辛苦，因为很难点点。这不是我吧？这会太好看了，我的天！请问咸鱼可爱还是漫画的咸鱼可爱？漫画的流利。本人，你们真的是，那换你们看一下，你们看一下。哦，哇哇，我们的真的很感觉互相欲望流露出来了。哎，来，我们来解释一下，你觉得欲望会流露出来的原因是什么？我觉得是那个眼神吧，眼神，就我们两个眼神很，他画得很蛮妩媚的，对啊，就是对，我蛮喜欢这个风格的，很特别。你们这个风格很不一样，从来没有看过这样子的画风，觉得很新鲜。你要不要看一下你自己的？这是你很久，而且你头发很华丽耶，头发很可爱。哎，你完全是华丽的那种泡面头，哎。我是，哦哇，好帅哦！
所以在里面这个几头身啊，这个十一头身的，我本人没有到十一头，有啦，跟本人一样啦，十一头身这么帅，是不是身材这么好？所以你可以看到，哦，我们然后里面我们有一些番外的，对对对对，番外的照片的部分会让大家可以赏识一下。感觉我在旁边，他们就是个人就聊了起来，有没有？个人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面聊了起来。哎，那对于你们，哎，你们喜欢自己变成漫画的样子吗？有想过，你们有想过有一天你们会变成漫画的人物，然后在里面演给大家看？真的是没想，真的没想过，觉得很新奇。而且我觉得看到只要不管是 Q 版漫画家帮我们画的，还是说粉丝自己他们手绘我们 Q 版样子，我都好喜欢。然后每个那个周边我自己都有收藏起来，因为我觉得大家都很用心，有捕捉到我们的身上脸的一些特色。对，而且大家在群组里面有时候也会发他们自己画的，我都会存下来，因为觉得很用心，就是他们愿意花时间去做这件事情。那我想问一下，身为一个表情包拥有最多的玄宇，跟里面有很多和不同黑历史画面的教授，你们对于你们在社群里面被大家这样恶创的感受上面如何？不是，还是表情包，我自己真的个人非常爱，我自己手机可能存了100多张吧，就是。以备不时之需，拿来呛你们的时候很好用。其实我觉得那些表情包还蛮有创意的，都蛮好笑的。对啊，而且就是觉得自己有那么多面相，好像也蛮好的，就是也不要只是帅帅。就是你永远都想不到，他们竟然会捕捉到那一刻的表情，即便你在有时候你上节目哦，然后只是一小秒，然后他们就一直出现，对对，所以越丑越好。也不是啦，但就是对啦，还是帅比较好，但是。因为我们有一个，我们去那个除夕节目，那个真的几乎没有形象。哦，那个好好看哦，有看到，我喜欢，我看。对，就是，但是我觉得很有趣，就是看到群组大家这样互动，然后都会自己下面会改台词啊，或什么互动，就觉得很好玩，对吧？好，所以呢，就等于说，很高兴就 VBL 有这个机会，能够让大家有这样的一个状况，不同的形式的部分跟大家见面嘛。那这个小红本本的部分呢，就是会有很多的番外，譬如说有一个番外是指，如果要养一个东西的话，好，你们回去可以自己看，就是当小莉莉想要养一个什么东西的话，古老板会不会准？当恒久想要养一个东西的时候，请问一下我们的教授到底会不会准许他养这个东西？养我就够了，干嘛还养别的东西？是不是？好，然后到底会用什么样的方式？你们大家就可以跟着他们看。哎，你们等之后也可以来开箱来讲一下你们看完这个的感受上面如何？因为养东西就是你们四队都发生同样的一个状况，同一种我们养的了，有够可爱，很可爱哦。哎，如果真的你想养一只什么？就是这个啊，其实我一直跟他讲说我很喜欢猫。大家不知道什么，你们应该看一下，可以啦，好不好？猫咪，你想要养一只猫咪？我超喜欢猫咪的。那估计会让他养吗？可是因为他对猫咪有的时候会过敏，那怎么办？但是他说他可以。那你会为了要猫，还是为了要让他过敏？爱情就是这么两难，两抉择。那么，爱猫还是爱古静？养。不会过敏的猫，养无毛猫好了。哦，可以无毛猫。好，哎，那古静会不会想说，那你也想养一只什么动物？哦，动物对啊。你要养神兽也可以。我也蛮喜欢猫的，或者是乌龟。猫跟乌龟差有点多。对，就是乌龟我也蛮喜欢。你想要养什么样的乌龟？巴西龟还是陆龟？我不知道，不是那两种，有一种是黄色，然后它的龟就是，我也不知道那什么龟，就蛮大一片，对，蛮就是手掌大，然后它龟壳很漂亮这样。接下来古宅的小生物小咕噜们应该又开始去查各式各样的乌龟，然后分配给大家了。好，来请那个大家等一下解释一下黄色那乌龟是什么龟。哎，那个很久你们嘞？你们看到我们的是狗狗，很可爱，而且就是我觉得很用心，因为我们剧本里面一萍就是有失去过一只狗，对，所以他特别在这个漫画里面把这件事情有补足的感觉，而且很久好像也一直都很想养一只狗的感觉，对啊，很可爱。这个其实我不知道这是什么狗，这是什么？这是什么狗？很可爱，那是一只可爱的小狗。对，但我们两个都很喜欢柴犬。
我们刚才有讨论说养、啊，如果要养的话，会想要养柴犬。哦，你说黑色还吗？那我们一二三一起讲。一二三，赤啊，棕啊，棕色，棕色就棕色了。哇，有，给过，原味的啦，原味柴。好，所以你看很可爱哦，就是你们的是文字，但是他们的却是就是有漫画，有漫画有文字的部分，就是欢迎大家一起来跟我们接受，就是如果他们的人生有在我们没看到的地方，其实都有在发生过各式各样的事情跟各式各样的状况，那是不是也跟大家分享一下番外篇的部分？就是我们到时候会在影院里面跟大家看番外篇。我跟你讲，我们剪完了番外篇，真的超好看跟超。莫名的感人，好期待啊！为什么那种感人就是一个，你会觉得你好像认识了一个很好的朋友，然后朋友慢慢的两个有在一起，然后后来又发生什么事情等等，很感触。我觉得番外篇会好看，是因为我们的风格跟正片有点不太一样，不太一样。然后我觉得真的就是我那时候看到剧本就觉得哇塞，就是这个东西。会大家会喜欢，然后告诉大家个好消息，保留席位番外篇破100咯。哦，我们就可以跟大家见面了，而且中间我们还跟日本的很久支持一下好吗？对啊。好，我跟你讲，很久，真的是要很辛苦很久，是因为很久一路下来都是因为最后一个播出，他就是在你看彩虹节的时候，那时候我们还你们就还要那个靠着。你们就是先留在台湾，因为那时候我们在日本嘛，然后就还没有播出，连预告只看了那一咪一咪的，就要去跟大家见面，然后一直到现在。但我想从2月2号开始，其实大家都可以慢慢跟着恒久跟教授的世界去感受很多不一样的东西。对，而且我觉得这个等待是蛮值得的，就是我自己看都超级喜欢目前播出的剧。我只能告诉你，越来越喜欢。真的、哦，越来越喜欢，越来越感人。哎、欸，我跟你讲，我们在剪接的时候，我们有讲给玄宇听的故事。然后玄宇跟古今他们两个就是一个怎么会这样，然后呢，结局呢？对，你说我讲剧情给他们听。对，我们已经知道你们从头到尾 的故事发展，下烂。下烂又下烂又下属，对不对？好，那最后的话，我们是不是要跟大家讲一下，就是我们其实培养出这么多的默契也好，或者是什么也就是什么也好，那你们身为就是他们的前一棒嘛，戏譬如戏下了，但是其实古晋跟刘丽的故事其实好像一直都还在我们旁边，对不对？你要不要讲一下，就是对于古晋跟刘丽这两个角色对于你们的一个存在的感受？我觉得最大来讲的话，第一是认识的所有现在在现场的这些朋友们，然后还有很多线上的粉丝朋友，这对我们的影响当然是最大的。然后再来是刘丽这个角色放在我心里，勇敢这件事情，我觉得是我拍完保留席位学到一个最重要的一堂课。然后我相信大家如果看完保留席位，这东西也会放在心里，然后开始萌芽，有一些东西长出来。那古老板，其实我真的很感谢，就是大家一路以来，包含我们映后直播在外面等那么久，然后都要接我们下班。然后其实我觉得这一段时间啊，感触蛮深的，就是从一开始古晋这个角色跟我本人的个性完全是不一样的，然后开始去做角色功课，在这之间也学到很多，比如说声音的训练啊，比如说这个大家应该都知道，对，就是一些这些另外我平常不会接触到的，对，所以真的很感谢保留席位，也很感谢古晋。好，来另外两位，现在你的行程才刚开始，但是突然那一天我们讲到最终回的时间，要让大家先请假，有没有？大家突然之间好感伤，就是天哪，我才刚看很久，为什么要给我一个最终回？你要先讲吗？好，对啊，就是我看到那个最终回的讯息释出的时候，也觉得很舍不得，就是这个旅程真的很美好，就是可以遇见现在遇到的大家。然后我也很感谢我自己遇到楚一平这个角色，因为他跟我有点不一样，可是又有很多相似的地方，所以我就可以从这个剧本里面学习到很多，像是他如何去爱人啊，然后什么是勇敢啊，然后他跟恒久之间这个情感，我也会一直把他带到生活里面，就是要去珍惜，就是我身边有这样子的陪伴。然后我希望这个剧可以给大家这样子的力量，就是要勇敢去爱，然后勇敢去追求自己想要追求的东西。对，所以我很感谢楚一平这个角色，而且也是我第一次饰演一个这么完整的角色，我可以好好的经营他，从他一开始没有很久到很久出现，
的这个过程中他的情绪变化什么，所以我觉得是非常有成就感的一个体验。对，我也很开心可以遇到很久这个角色，就是我觉得每个人都会有觉得自己不像是一个人的时候，然后很努力想要在别人面前看起来像一个正常人，然后我觉得这是很久这个角色可能会希望大家会有共鸣的地方，然后我也很开心就是可以遇到可以饰演一萍的人是吴秉辰。无法，我没有办法想象我跟别人饰演这部戏，然后对，真的，还有跟我讲，对，是一个充满意义，然后很有爱的一段旅程。好，所以这一段旅程最后我们要让大家一起来一张合照好不好，来四个我们站起来好了，我们站起来，然后我们刚刚有媒体的部分在那边，我们其实也可以让大家一张合照，那我们也请四位的欧巴。哇，乔姐演得好好。乔姐学谁？来，我们四个在那边。好，来，我们先四张先。我知道。好，那待不及哦，我们等一下会让大家拍哦。好的，哎，那我们也那个对着我们的粉丝好不好？来。对着粉丝，好，对着粉丝来拍一下。我们拿一下书的好不好？来，你们刚好可以一人拿一本。哎，那你们不用拿红色，你们拿一个。对。好，哎，那你们要那边的也要拍一下啊，那边拍一下。你看我们雨露均沾，雨露均沾。哎，雨露均沾是这样讲吧？来前面挥手一下，然后跟直播的挥手一下。这直播机器在哪我也不知道。哦，在那边。那我们要不要站前面？然后我们书放下，我们站前面，然后让他们近一点的部分，好不好？好吧，这就是一个动物园的概念哦，你们叫越大声他们就靠越近好不好？来哦，一二三叫起来。好了，我们从来没有这种动物园的概念，有没有？非常谢谢大家跟着我们 VBO 一起走到现在，从去年7月7号的免疫屏蔽也是在这边跟大家见面，然后绝对占领，然后接下来是我们保留席位，现在正在我们的恒久定律，2月2号开始每个礼拜五晚上的时候呢，全球都会上架播出，晚上8点，现在播到了第四集，然后到了每个礼拜天晚上的11点，三立都会台30频道的部分会在电视上面播出，播完很久之后呢，我们会陆陆续续再继续播出我们相关的其他的戏剧。好，其他的戏剧，然后同时间呢，我们在3月16号的部分呢，我们的番外会跟大家共赏，所以我们的保留席位还有我们的绝对占领会跟大家一起在3月16号。好，接下来的4月6号则是跟着我们的免疫屏蔽还有我们的恒久定律一起来看一下教授跟学生这一群 T 大的到底在干什么。好 ,OK 哈，哎，那我们接下来要选出我们等一下舞台区的四个名额。对。来，一人抽一个。哎，我们到外面抽好了，好不好？没关系啊。来，就这边，好，就这边，这边好。哎，你们不要碰到哦，好，不要碰到。来。哎，因为我们这样的话就讲得很清楚啦。来，我们选出四个名额，等一下上面。来，我们先从教授这边。好。来喽。这是要念的名字吗？黄心怡，黄心怡。哎，黄心怡有吗？黄心怡有在现场吗？哦，在那边。好，黄心怡，你记得哦，你等一下要到我们的那个舞台区。好，接下来，哎，这个给我。好，谢谢。他们三个吧，没有了，开玩笑。丁苗婷。深坑区的丁苗婷。太多了 ，overshare。哎，深坑区的新丁苗婷在吗？哎，不在的话，我们就要抽另外一个哦。来，丁苗婷，一
丁苗婷二，丁苗婷三，好，丁苗婷拜拜。好，接下来一个。邱雅芳，邱雅芳在哦，举手了，好，雅芳，雅芳，我们等一下等你哦，哈，雅芳，我们等一下在舞台区那边等你。好，接下来感觉我很像叫卖，好，下次要叫卖的时候请来找我，好。我们是蔡宜珊。宜珊，宜珊，蔡宜珊，宜珊，宜珊，蔡宜珊。啊，在哪边？有哦，有，是不是？宜珊，宜珊，等一下舞台区见哦。好啊，接下来我们古老板，综艺，杨综艺，杨综艺，杨综艺有在吗？杨综艺一声，杨综艺两声，杨综艺在啊，综艺，我们等一下见哦。好 ，OK， 舞台区见哈。啊，好，谢谢大家。好，来这个给我们，然后最后我们再跟大家讲各讲一句话，我们就要开始准备去舞台区喽。各讲一句话。那希望大家就是谢谢大家就是来支持我们这个书展，然后就是我们觉得很幸运可以有你们支持我们这样，然后我们很久会继续努力，谢谢。我谢谢，祝大家幸福很久，幸福很久，身体健康，然后永浴爱河。永浴爱河。来，先问一下今天翘课翘班来的举手。陷阱题，你们这些人抓！好了好了，大家哦，有请教有请教有请教就好，好好，那就事业顺利，学业顺利，身体健康。谢谢谢谢大家今天前来，然后非常支持我们保留西威跟 BBL 系列，对，然后希望我们这个系列能带给你们不一样的成长或者是不一样的感受，对，谢谢大家。谢谢谢谢。好，非常感谢各位的莅临。那我们这个面对舞台的右手，直播室的右手边，帮我们通出一个空道好吗？